数学没考好怎么办呀？小主人，小主人回来了。旺财，旺财出来接我了。小主人，我好想你啊。我也很想你呢。是艾莎回来了，地上有张试卷。什么？数学又没考及格，一天就知道和狗玩。完了，妈妈生气了。死狗滚开。哎呦，好痛。考得这么差，还好意思和狗在这里玩。一天不好好学习，心思不放在学习上。这次数学又没考及格，还在这里浪费时间。我天天辛苦地培养你，你一点都不听话，以后不准你再和狗玩了。现在就跟我回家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小主人，妈妈，我知道错了，再也不贪玩了。放开小主人，我要对你不客气了，看我的厉害。旺财不要啊。我的新裙子。死狗，你弄坏了我的裙子，我要把你装进笼子里。不要啊。喂，保安，有什么能帮你的吗？这是给你的报酬，帮我把这只狗扔到垃圾堆里去。好的，没问题。旺财，妈妈，求求你不要扔掉旺财，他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不行，你跟我老实回家。我该怎么办呀，旺财？打雷下雨了，我的天哪，旺财在垃圾堆会淋雨的，怎么办啊？我得去救他，只有窗户能出去了，我该怎么支开妈妈呢？只有装肚子疼了。我肚子好疼啊，帮帮我，帮帮我，妈妈。宝贝，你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快让我看看。我突然感觉肚子好疼，可能是肠炎犯了。我去给你拿药，你在这等我一下。妈妈走了，我得赶紧从窗户爬出去，搬个凳子垫高点。咦呀，我一定可以的，终于爬出来了，雨下得好大了，得赶紧找到旺财。就是这里了，从这里找起。旺财，我来救你了，你在哪里呀？这里没有。旺财，你在哪里呀？小主人，我在这里。有狗叫声。主人，主人，我在这里，快来救我呀。是旺财的声音。等着，我来救你了。旺财，太好了，我找到你了。小主人，是有钱人家的女儿。哈哈，我就要暴富了。嘿嘿，我就要暴富了，真是兴奋啊。大坏蛋，放开我，放开我。坏蛋，放开我的主人。走喽。主人，放我出去，这里有个木棍，看我的，撬开铁笼子。咦呀，嘿，打开了。小主人别害怕，我来救你了。咦，艾莎人呢？到哪里去了？椅子怎么在这里？不好，艾莎从窗户跑出去了。宝贝，宝贝，你在哪儿啊？小主人的味道在这里，这里有哭声，先停停动静。妈妈，我好害怕。给我闭嘴，吵死了，手机这么快就响了。喂，你好。我该怎么办呀？我好害怕。不好，坏蛋要出来了，我得先藏起来。你女儿在我手里，想要你女儿活命的话，就给我乖乖准备好钱，送到城外小屋，否则就别想再见到你女儿了。小主人有危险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得想办法救主人。有了，嘿嘿，看我的刨坑技能。主人你等着，我马上就来救你了。嘿咻嘿咻，挖通了。咦，地上有动静。主人，我来救你了。旺财，我的天哪，你来救我了。主人，见到你好开心。太好了，又见到你了。主人，快跟我走。怎么走？这是我挖的洞，你先从这里爬出去，我来断后。好的，我们赶紧走。我得把口子封起来，快到出口了，我们快点爬。人呢？怎么不见了？怎么有个洞？可恶，想跑没门，我要把你抓回来。啊，摔死我了，好痛啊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你给我站住，我一定要抓住你，你逃不掉的。太好了，我们出来了。我抓到你了，让你看看逃跑的后果。坏蛋追来了。你跑不掉的。完蛋了，有我在，休想伤害主人。等等，旺财，等等。我的腿，你这只死狗总是坏我好事，看我不踹死你。住手，有人来了，你跑不掉了。是警察，快逃啊。站住，休想逃。宝贝，妈妈，我真的很抱歉，担心死我了。没事了，妈妈，我很好，你放心吧。宝贝，我爱你。太好了，主人没事了，我也要离开了。我的腿好痛啊。嘿，旺财，等等，对不起，错怪了你。主人，我不怪你。谢谢你，旺财。太好了，我们一起回家吧。好的。一加一等于二，二加二等于四。主人，我陪着你学习。谢谢旺财。一加三等于四，二加三等于五。太好了，有旺财监督，我就可以放心了。